现在沈庆基真的已经命悬一线了吗？现在这个刀真的已经架在沈庆基的脖子上面了吗？如果你就范的话，我就剁你一只手；不就范，我再剁你一只腿；再不就范，他连命都没了。其实沈庆基所犯的法条并不是很严重，对，行贿，他的两个，一个是行贿罪嘛，背信，一个是背信嘛。那背信可以连结本案的行贿嘛，所以因此来讲的话，检察官有权利把这两个罪行把归一的话，可以豁免他，可以豁免，所以他会变得很轻，甚至于到缓起诉的可能性都有了。我看到有些坊间的律师把这两个分开来谈，对，其实他是因为发生是同一事由的话，他是可以合并来处理的，所以减免也可以同时减免，这是第一个。所以检警军法条不严重。啊，不然这个问题是他现在他原来为什么不认账呢？就是为了护他的840嘛。对，当时你看到黄珊珊为什么跳出来讲说25条就是台就是这个25条就是顾他的840嘛，顾840就是顾这个好几百亿的这个利益嘛， 对不对？而且这个已经没有了，这已经没有了，没有的情况后续多严重，你知道吗？他现在这个礼拜我估计哈，沈庆基如果不能交保，1到2个礼拜之间不能交保的话，他的金华城就完了，就完蛋了。就这么严重吗？我现在讲第三点，我讲给你听哦。金华城是连带案，是由星光银行的连带案。对，所以他的起造人哦，不是沈庆基，也不是鼎悦公司，不然谁？是中国建金，中国建筑经理公司。啊，所以建筑他不需要沈庆基同意的，对，他要不要盖？他连带银行一开会，建金公司听连带银行的，他不会听沈庆基在里面在里面介护医疗，谁管他？所以说沈庆基对这个金华城的土地现在是没有发言权的，他没有，他法律上是没有的，因为当时所以为什么要连带银行要主导这个案子嘛？对，就是他指派了他信任的建筑经理公司去作为管理人，作为起造人，起造人是建金公司，对，所以我先把这个法律关系讲清楚。所以，我先讲说，他一个礼拜不出来啊，这个事情就乱掉了。然后大家都在谈这个什么台北市政府啊，其实不重要。为什么台北市政府不重要呢？因为这个整个事情是一个集团的金融财务危机，是整个沈庆基集团的财务危机。那他的财务危机呢？是今天会来自于哪里？不是本案的150亿的连带问题哦。对，因为很简单，他这个已经触犯了很多金融的法条。我们的银行法有规定啊，有关有一个什么规定，你知道吗？什么规定？当你有刑事犯罪的可能性或伤及到贷款的本质的情况之下，银行本身可以启动加速条款，所以这个合约可以提前到期。提前到期，这个提前可以抽银根的、啊。对，就本来是5年的合约，现在变成1天的合约，这么简单。所以那这个事情怎么发生呢？我解释给你听了、啊，大家都不再懂这个民进党的情况。金管会只要一个电话给新光银行，打电话给主办银行，哎，你这个贷款品质会有恶化的可能性哦，请你们要开始谨慎处理。那只要有这个电话一下来，他根本什么命令都不要，对，也不要文字，只要一个电话，这个电话一来，新光银行干什么？马上开会，马上开连带银行会议，然后呢？这个动作一下的情况之下呢，他更恶劣，他可以打不同的银行打电话，所以所有沈庆基有关的往来银行，只要通通被通知到说他们的融资的贷款品质有问题的话，所有的后续贷款通通会停止。所以说，我现在对付沈庆基的，我有司法的，我也有行政的。对，他完全不懂民进党嘛，民进党，民进党叫抽查，当然这样子抽查了，民进党那么笨，就等你北检这边搞。搞到我是总统的民调掉到20%吗？不可能嘛！我一定是一刀给你砍到底的嘛！这里我没有给沈庆基死的话，沈庆基就不可能去咬这个柯文哲嘛。可沈庆基现在都住院吹冷气了，那个住院吹冷气一回事，所以那这个事情就是他的企业团、企业体产生了灭顶的危机的时候，他才会清醒嘛。对，因为他这个事情是没有必要招惹来的事情。我不是上礼拜讲过吗？我一个好朋友昨天我也跟他通电话，有他们的企业体的过去的高干的、啊、董事长级的，我们有好几个人跟沈庆基讲，你千万不要去跟当道作对嘛。对，你跟他作对，结果他就惨，非常凄惨嘛，不信邪，不信邪，现在搞出这个事情是多余的嘛。他如果在2个月前就去当污点证人，不是什么事没有，对，就是刚刚淑慧讲的、啊，
慢慢打官司，慢慢搞，慢慢弄，还慢慢卖，慢慢卖，卖了十年以后，大家谁都不知道这个案子怎么回事，卖完了。那你非要搞到现在变成，你现在变成一个人为刀俎，我为鱼肉嘛？对，他那边在那边待宰嘛？那宰的情况之下，那最后这个，所以一个礼拜不出来，这问题是非常严重。然后第二个，我今天听到一个冷钱包有出现被找到了，然后还讲到另外一个东西，是我有关系统的，有关这个，你听到冷钱包被找到了，有关的系统传出来的讯息，冷钱包已经被找到。而且还丢出来一个讯息了，就是这个冷钱包当时帮忙规划去申请的这个人呢，是当时台北市政府的悠游卡公司一个高管，一个邱姓高管负责。悠游卡公司的、哎、对，一个邱姓，一个网络科技的专家，他跟这个柯文哲情同父子，所以他帮他搞的一个东西。对，那刚开始这个冷钱包在本节目由张宇轩同志第一个发表的时候，对，很多外面的同业在笑他，什么是冷钱包啊，哪有这个回事啊。然后宇轩解释了半天，大家都不傻傻，我也听不懂，我也听不懂。我今天听得很完整、哦、我跟你讲、哦、是非常可靠的管道的消息，我不太爆，我这种事我不会乱爆料，我说东西一定有所本，起码我刚刚也告诉你我的消息来源，对对对对对对，那就是单位嘛，讲难听的、哦、那这个东西就很简单，我再重复一下，冷钱包被找到，然后呢是他情同父子一个邱姓幕僚帮他干的啊，然后这个事情就剩下淑慧刚刚讲的最后一点，就最后这个勾兑起来，我跟你讲柯文哲，我跟你讲在劫难逃。所以说今天沈经济如果把所有的细节交代出来的话，那真的就是心服口服了。不会，这柯文哲死不认账，他不会认嘛，因为这沈晶晶交代是他当时行贿的那个端口，行贿那个当时那个 moment 开始干的细节嘛。那你认为柯文哲会把这个东西放在这留在当时这个几个一年前行贿的时候的状态吗？不会嘛，他早就开始做转移的工作嘛。我昨天跟一个香港的一个财经专家在吃饭，他讲过我听了。他说吴董，我跟你讲哦，沈晶晶绝对不会买比特币，他一定是买其他的泰达币的东西，因为那个比较稳定。万一比特币会突然间会涨跌幅100%，也可能跌300%。所以柯文哲那种当医生的个性稳定，泰达币，他会用泰达币比较安全的币值。所以我刚刚解释一下，包括连那个邱姓幕僚的名字也出来了。包括有冷钱包这个事再度从这个有关的机关里面出现了。现在有一个人我看不懂了，那就是黄珊珊。黄珊珊以前不是努力的去解释说，哎，那不是这个所谓的这个条例的24条，是第25条，25条就是台北市政府认为我有都更的需求，我直接给厂商的。然后呢，还去跟人家吵架说你根本不了解国土署的这个看法。怎么突然之间就没有声音了？而且他过去一直都在陈佩琪的旁边，结果昨天陈佩琪到了土，这两天陈佩琪到了土城，也没看到黄珊珊了。陈佩琪昨天到土城了、啊，然后他们昨天还有一场在台中了、啊，就这个黄国昌到台中，也到土城两边在跑。他们的整个50场啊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声援的这个大会啊，对，大概昨天为止就是悄悄算是功成圆满，没了，没结束了。有50场吗？结束，就大概就算是整个开讲大概。告一段落。那昨天这个当然看不到黄珊珊嘛，因为黄珊珊整个戏已经演完了啦。因为我们最近看到黄珊珊今天的表现，就是在这个在国防委员会，在国防委员会，这个我看极为荒谬了，你知道吗？这一辈子也没有看过黄珊珊有谈过国防议题的，不管公开私下质询，或他参加立法委员的，或是我们有学者讨论会，黄珊珊八竿子跟国防一点关系都没有。对，突然间他讲洋洋洒洒谈了一大堆，这个他去的这个台美这个国防这个工业什么会议以后，他回来变成国防专家了，啊，然后质询国防部长，这个莫名其妙的一件事情，所以我认为的哈，黄珊珊已经转型成功，因为这个北检的这个动作哈，已经扣押了这个111亿的金华城的这个基地以后啊，就不讲话了，他就放弃了嘛。所以我是觉得说，他是跟着金钱走。这个立法委员哈，有很多干法。
但是黄珊珊的干法呢，他一辈子那个轨迹，他的足迹啊，就是哪里有钱，他跟着那个钱在走的。那看到这个金华城这一摊呢、啊，跟柯文哲这一摊呢、啊，收了，大概已经收摊了。这个摊子已经收了，所以另起新炉灶，就到国防外交委员会准备搞国防的前客。那柯文哲被他丢包，对不对？以前我们知道的柯文哲怎么样？他是在台大医院的地下四楼，太平间在地下三楼，他居然在地下四楼。他说他的一天工作时间12个小时以上，他都每天努力的在这个所谓的重症防疫上面。结果他当了市长，哎，我觉得我不可思议是，我们现在看到所有的资料，他喜欢去八八会馆。那八八会馆那个什么场面，纸醉金迷，酒池肉林。这个柯文哲，这个我很惊讶，因为我曾经听林炳文跟我讲过，说柯P去过他们的八八会馆，然后大概去过2次吧，哈，一次是朋友带他去的，有一次是他自己带，他柯P带着大大小小一大堆人去，有2次，最少2次的哈，我应该这样讲。所以第一次是柯P被动被找去的，第二次。他就主动想去了，主动去。那可我没有很注意这个事情，因为什么？因为林董跟我在讲这个事情的时候呢，就说啊，柯P嘛，不来鬼了。柯P嘛，不来鬼。哦，他说他对这个地方很，他对八八会馆很称赞，说这个地方哦，说这个地方很好。就好省哎。就好省了哈。就好省。就好省啊，那都很棒，因为我没有去过八八会馆了啊，对不对？这个地点，但是我。别的这个私人会馆，我当然去过很多了啊。可是我就我的理解，就是说柯P这个人呢、啊，因为他刚开始当市长的时候，我曾经担任过他的台北市药理基金会的这个董事监察人3个月了啊。这中间跟很多医界的人呢、啊，跟柯P一起有吃过饭呐、啊，然后吃完饭之后呢、啊，会搞一个小的卡拉 OK 唱歌了，大概有看过他这个样子。看他也很深色，你知道，也不是很习惯的感觉，因为他过去在台大当的是这个急诊科医师，对，没有人在请急诊科医师喝酒的啦。急诊科是没有固定病人嘛，急诊科医生不是来了就转到别的科系，或是转了或者就往太平间送了嘛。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土包子啊，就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当他当了台北市长之后，你刚刚讲的就是这个人生的这个彩色的片段啊。被他发现了，所以他也觉得人生是黑白的，他甚至还去怀疑人生的意义在哪里。他说他都是生死之间，然后希望去追求的是生死两相安。他现在发现生死之间还有生活。对，我觉得不是生活，有奢侈的生活。我觉得淑慧刚刚的定义比较对，就看到一个医生，一个大学教授，从一个非常高的这个道德地位，对，到这个。这个变成一个堕落的天使，你知道吧？到堕落凡尘，到跑到阴沟去了，你知道吧？这个是一个让人家非常意外的一件事情，而且他的学坏的速度啊，非常的快嘛，哦，看他这个样子哦，穿个高腰裤，土不拉几的嘛，对不对？就像你当台北市市长，我假设说我是女生的话，我也很难去喜欢他嘛。对。可是没想到他那么魅力无穷，你知道吧？后来我才发现说，哦，原来他在第二届的时候啊。他已经有很多的新的这种生活形态了，你知道吧？变了，包括唱歌，因为他当时的选择要去用唱歌那件事情啊，是他主动要求那个经纪公司，对，戴什么林的，戴丽林嘛，对，帮他来规划他的。他主动想，我想唱歌，对，帮我安排。对，我当时也在想，他怎么可能？怎么可能嘛？所以这个怎么可能？事实就是后面这几年的。市长的这个彩色的生活的过程当中，创造他一个本身一个欲望嘛，对，那个欲望唱歌发表会，他演唱会是吧？他办演唱会是吧？那大家有很多的解读方式都错了，我觉得淑慧今天解读的比较正确，就是奢靡的生活。奢靡的生活是纸醉金迷，他交往了一大堆的建商、对财团、银行董事长。还有营造公司都往来的人嘛，对，而且往来在他面前就是日值万金嘛，然后带来的这些的接待的一些的小姐们啊或男士们啊，一个一个都是美若天仙嘛，都是人间尤物啊。但他看到这种情况之下，他一定会难以自拔，而且后来的行为就越来越乖张嘛，没错，他就干脆乖着应征员工通通找漂亮的嘛。对不对？这是荒谬的事情嘛？对，然后开始，然后有些人就被赶出去了。对，然后就开始
跟他们，他们跟他最想你的太太就开始就开始有冲突了嘛，对，对不对？所以他的生活其实跟家庭生活不是那么美满嘛。那这个问题，他的公余之暇生活是非常的彩色了，这才是真正的柯文哲。所以他后面的这个行为啊，这样才可以理解为什么他这几年跟这些厂商干了这些事情了。对，所以说为什么他在收钱的时候一点都不会觉得有很违和感嘛？所以你看到很多的这个厂商去汇给党部的钱的时候，你看名单不断的透露出来嘛。后来我就发现，你记得他跟那个许文娟有一段对话有没有？他有一段很重要的对话，有一个 line 我们公布过。他说：“哎、欸，某某某某某，他是讲说有一笔钱，对，现在处理好了没有？但处理好了没有这句话呢？他大概要两个月时间才能处理好。我就觉得奇怪，为什么有一笔钱，他许文娟要去处理，李文娟要去处理，要花两个月时间处理？后来我才搞懂了嘛，因为我看到王定宇的一个告发函嘛，他把它匿名化，他把一笔整钱变成散钱，对，变成99999嘛。”就搞了一大堆的99999出来，999出来之后呢，就把那些钱都匿名化，结果就是刚刚这个淑慧讲的，他在洗钱嘛，他就在洗钱啊，他说什么钱他都拿了嘛，他就在非常聪明的，这个是只有他能做得到。对，所以我当时我看这个他的总账哈，所以我就发现为什么他那个钱啊要全部汇到木可。你知道是什么关系吗？要洗钱，因为那些钱并不是真正的政治现金，不是因为选举，不是因为蓝白合，对，不是因为他的行情看好，他政治现金都不是，我们都搞错了。对价的现金根本就是对价前面的收汇的汇款，他把这个汇款到后面那个四亿里面要洗白，有很多黑钱，很多脏钱，他其实一直在。他一直在这边洗钱嘛，所以他为什么不给立法委员钱？对，那个钱都是他的，你白去解干换来的，我去坐牢换来的嘛，我怎么给你这个？给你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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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些各地立法委员去？所以他的立法委员的捐款是多少钱？零元，对不对？因为他根本没有在做真正的事情，所以那个四亿的募款里面，我高度的怀疑，大部分的钱是他跟厂商收的脏钱。他在利用这个时间，你看他大概30%以上全部是匿名的捐款的，所以为什么搞匿名捐款，为什么他需要李文春来处理，其实这些东西，所以他生活的糜烂到收黑 钱，然后变脏钱，脏钱要洗白，他全部一个人呢干10年的政治生涯里面，他创造了很多台湾的先河。你看他搞了基金会嘛，对，他搞了协会嘛，对，他搞了这个政党了，搞了公司，对，他搞了很多公司，他搞了20几个账号在搞这些钱嘛，所以他大部分的后面的选举的时间，他不可能跟侯友宜合作嘛，他的目标就是要把他的钱洗白，他没有想要当选，他已经想要退休了，已经想要捞一把。就拼一次下，就义无反顾捞一次，义无反顾捞一次回家。那现在来讲的话，当然是义无反顾在跟简廉斗法。不懂，你曾经讲过说，曾经只要在一两个礼拜没有出来，他这个财务就会出现很严重的问题，因为他根本登美贵，我本来也听不懂。后来看到刚刚这样子讲，哎，我现在的约当现金只有50几亿，可是我的短期负债有190亿，哎，这个差了3-4倍，差这么多。我那个这个，我觉得这个半年报要会计师签的，怎么会签得出这种东西来？我觉得蛮怀疑的，因为所谓的资产重估，他现在资产部分资产就估的，我刚刚听起来这个秀珍讲，大概慧珍大概讲说有400多亿嘛，对，那这个怎么会这个会计师怎么签得下去了啊？这个过去可能没有人注意到了，那今天如果在本节目里面讲哦，我觉得金管会做注意的话。这个报表可能要让人家退回去重签哦。对，因为这个，因为你那个，你怎么可以把鼎越的未实现的资产，对，就把编列成一个编列成现在的资产，一个400多亿的资产的造价？因为任何资产的重估哈，要经过一定的法定程序，也就是说要有建价公司的签证才能够认列嘛。那这样讲，你本来就知道小沈的这个财务状况不是很好。现在更惨了吧？对，第一个，他这个报表有问题，我认为不能列了哈。如果报表有问题的话，就重签；报表问题重修正，修正重签的情况哈，这个公司会面临到非常大的考验，你知道吗？考验的话，然后第三个更重要的，就会把原来中石化公司的贷款
会面临到这个贷款品质不良的可能性哦。如果这个贷款品质不良的可能性的话，会让中石化的融资银行会有产生疑虑。那这个疑虑的话，那这个流动性危机，中石化会变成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考验跟挑战。我觉得小沈如果不出来自己面对的话，因为听起来他里面拿的资产部分，我现在随便乍听一下的话，是两个东西嘛，一个是桃竹影园嘛，一个是金华城嘛。那金华城是属于在建工程，怎么会变成资产呢？对，这个有点乱搞了啊、哦。那小沈如果自己不出来面对来跟银行解释这些东西的话，他可能这个在中石化的部分呢、啊，在短期之间就会面临到有被银行要有可能要有补担保品的可能性。所以你说你才是讲说小沈要赶快出来去处理他整个公司的问题。我有两个礼拜不出来，他公司就倒闭了。我认为啦，两个礼拜，大概只有两个礼拜时间了。这两个礼拜，那我认为以他的耐性啊，他可能在这个周末的时候已经昏倒一半了啦。因为这个事情的造成啊，不能怪别人，因为他旁边很多朋友都劝他，包括我在内都劝他。我说一开始你就去当污点证人嘛，他都 day one 当污点证人，把柯文哲咬了。是不是现在快快乐乐的还可以去扯那个八百四啊，对不对？他只要不要得罪赎会就好了嘛，对不对？跟赎会道个歉，全部都就结束了嘛，对不对？没有八百四还是不行的，搞了半天，搞成这个德性，对不对？搞得这个变成这个家破人亡了，现在变这个情况，这惨不忍睹嘛。所以我觉得他现在应该已经在跟检察官谈判当中了。对，那我就看他如果一个礼拜之内都能够出来的话，交保到外面来的话，那我们就可以就知道，这个就是刚刚宇轩讲的，柯文哲是剩下我们怀念的柯文哲。